兄弟们，今天我们就看一下这个华谊为什么叫多功能装弹机，来实践一下，就是展示一下它在建筑工地上都能干啥活。我们现在带的数据是一个货叉，就相当于叉车，1吨的挖掘机，自重是900多公斤。我们来试一下。哦，起来了，相对比较轻松一点啊。插装东西的时候还是要慢一点，安全一点。好了，给它放下来。第一视角看一下，1分钟切换。好了。好了，把这个我们掺点建筑垃圾，掺点砂石涂料、水泥之类的，都可以给它进行转场。看，很轻松都把工地给扫干净了，这样领导来检查，形象多好，是吧？